오빠. 엄마. 后边湿的，前面湿的不严。前面挺湿的。后背特别湿。你做过农活吗？没有。但我未来只想就是要种田。你有想什么时候退休吗？不知道哎，我还有力气的时候。花是这边，红是菊花，然后红和红叶是月。这是雨鞋，很大，很不好穿。你穿的时候呢，你脚趾头会痛，而且它非常容易掉。你看。So， 千万不要买这个。OK。没事，就让上去吧。下来太热了，糟糕。